所以聊天室有了吗？你继续升级一下吧。你等我一下。那你们今天先把那个 SSR 连上去。What？啊？所以我们现在可以先练到50等的意思就对了。One, two, three, four, five。好，那你先把角色练到50等再说。福利讲过了吗？先讲角色，先讲角色。那你图鉴先给我一下吧。来，这边可以挑。你说怎么切啊？哦，对对对。那我们上次讲到米雷优是不是？米雷优他讲了没啊？我不知道我忘记了，不然你没有看一下好了啦，应该是有啦。简历法向你讲了，我们这样来了，他这手真的很漂亮。聚焦的，寂寞的，S，我们先把重点讲完吧。对哈，你不是说可以看怪兽的那个吗？啊，sorry，我现在太强了，连怪兽都不用看了。哎呀，这种类型的游戏最近最猛了，对不对？哎呀，扯了。